一次答对的这个准确率已经接近全美前1%的数学竞赛选手，如果是多次采样之后的水平，已经接近了美国青少年数学奥林匹克选手的水平。我们再来看一下 R1Zero 在训练过程中，它不同阶段的版本，我们拿去让它做 AIMI 美国邀请数学赛的题目，看一下它的性能跟 GPT-o1 对比是怎么样的。在这个图片中，横轴代表 R1Zero 这个模型参数调整的次数。刚刚说的所谓的第4步就是调整模型参数，每调整一次，在这个图像上的横轴记为1个点。那我们这里也可以看到，整个 R1Zero 的模型总共循环了8000多次，也就是调整的参数8000多次。R1 这个蓝色的线条，它代表的是 R1Zero 它一次给出回答的正确率，红色的就不是只回答一次，而是回答16次，选取出现频率最高的作为最终的输出答案，这个时候的正确率，我们会看到这个正确率逐步上升了。一次答对的准确率从最开始的15.6%，最终上升到了71%。答16次选最多回答的正确率，最终达到了86.7%。要知道 ，AIMI 是美国数学竞赛体系中中高级别的竞赛。在这个赛事中，成绩名列前列的选手是有可能晋升美国青少年数学奥林匹克的。他最终目标就是选出美国国际数学奥林匹克代表队的成员。一次答对的这个准确率已经接近全美前1%的数学竞赛选手。如果是多次采样之后的水平，已经接近了美国青少年数学奥林匹克选手的水平。R1Zero 的这个推理能力已经非常强了。我们再来看另外一个数据，随着时间的推移，也就是我迭代这个参数的次数 ，R1 回答的长度是不断变长的。在这个模型回答长度不断变长的过程中，模型自然而然学会了用更多的思考时间来解决任务。这样的调整并不是有人教了模型，或者有什么样例让模型照着去模仿，是模型在这个解答问题过程中自然而然发展出来的。是模型内部自然发展，模型自己学会了生成更多的用于推理的内容。随着推理的内容增加，模型自发涌现出了更复杂的推理行为，比如刚刚提到的反思。模型会回顾之前的内容，并重新评估之前的内容是否正确，也学会了探索不同的方法，看能不能解决这个问题。一直在说 R1Zero 的这个惊人发现，它的训练过程就揭露了这一个事实：模型的推理能力并不依赖于有人或者有资料教。通过 RL 的强化学习，大模型会自己掌握推理能力。这也是 OpenAI 在 O1 中的发现。他们早在去年就已经发现了这个事实，但一直想隐瞒，怕其他团队学到。现在回头来看，其实在采访中就有人透露了这个事实，但当时大家都没有意识到。那个时候，红杉对 O1 的这个团队有一次访谈，团队中的 Hunt 就说到：“你会看到，在卡住的时候，模型会说‘等等，这是错的，让我回退一步，看能不能找到正确的方向’。他们称之为回溯。其实这个就已经透露出来了，模型的推理能力并不是提前有人教出来的，而是它自行涌现的。而这一个现象被 DeepSeek 的团队发现了，现在全行业也已经知道，所以接下来我们会明显的发现，所有的大模型推理能力都会上升，因为大家都会用这个方法。不过最终 DeepSeek 发布的 R1 模型并不是 R1Zero， 因为 R1Zero 虽然推理能力很强，但还是有挺多问题的。它的输出可读性非常差，经常是多种语言混合在一起。受到 R1Zero 训练过程的启发，研究团队就重新从 DeepSeek V3 这个基础版本上再训练出了一个效果更好的 DeepSeek R1 作为最终的发布版本。这一次的训练过程就是4个步骤。这部分内容就先介绍到这。想了解更多 DeepSeek 的技术细节，记得点赞、评论、关注。我是野生 AI 产品，陪你一起成长。